看到一些其他国家的驻村的艺术家们，他们是带着怎么样的心情来驻村？哇，你问的太好，你简直是暗装啊！要音乐吗？要想一下，还是要可以直接讲？其他国家漫画家，我们都有去参观他们工作室，然后也会偷看一下他们画什么。但每个人画的东西，大概有些我是看不懂。然后欧洲漫画家画的作品，其实跟东方人是有点认识不太一样，比较没有味道吧，我觉得。就是每个人喜欢的就完全不一样，在那边有很多不同的路线。可能我们比较喜欢画那种动作感比较大的，然后速度快的，还是说就是画面比较丰富，那画的东西就是比较刻板的东西，然后动作也不大，然后就是讲话，然后对白有时候法文没有看不懂。对。当然，我们这样评论是不对的，也许他们喜欢看他们漫画。然后你刚说他们有带什么？有人有带狗来，就是从克罗埃西亚。哦，对，我们好朋友叫女罗哈，他是克罗埃西亚的漫画家，他也是个很优秀的油画家。因为克罗埃西亚是个战乱动荡不安的地方，所以他们国家几乎是没有什么漫画这个行业可以发展的空间，所以他就带着他的爱人叫什么安娜，还有他那只狗叫那只狗叫突然想不起来。郭雅是一个有名的画家，他超欠揍，把自己的狗取名叫自己喜欢的漫画家。然后开了4天4夜的车，到了法国。因为是欧盟，所以可以带狗进去。像我们如果带狗，要先检疫1个半月。然后，而且那时候他的工作室算是在老师的上方嘛。对，在你隔壁嘛。对，所以随时都可以知道高雅来了没有。因为那个狗的爪子在走路的时候都咔咔咔的声音。然后作者之家其实非常的自由，就是你要做什么都可以。像带狗来也是一个惊喜。然后后来听说增加了一条不准带宠物来驻村的规定，可是也是他这次来就没事，就是他们对这个容忍度真的是非常的大到一个极限。然后像有狗之后啊，然后我记得前2个月就是水电费公布的时候，每个人看到都倒抽一口气，就是那个价钱是我们无法想象。然后我是里面最省的，我好像2个月5、6千块台币，然后就到处去问，然后有勾牙的人，因为狗毛要常常洗衣服，然后洗下去它好像分起来是上万，所以是非常惊人的水电费。我会聊到这个，这样有回答到你的问题吗？就其实我想问说，就是在世界各地，在自己的书房里，在工作室里面都可以画，在地球上任何一个角落都可以开画这样子。那就是要特别跑到安古兰去驻村，在那里画的原因。因为是欧洲，没有啦，开玩笑。那马老师，你觉得你驻村过这么多点？坦白讲呢，画漫画是一个非常自由的一个行业，你只要有纸、有笔、有纸，任何空间都可以画，其实是没什么差别，反而就是那个离开那个画桌的空间会让你有不同的感受。所以我也去京都住过一段时间，那在京都就跟在安古兰是完全不一样的视野、不一样的环境，那会给你不一样的文化冲击。那其实这些文化冲击会表现在你当下画的东西，比如说我画的这个安古兰游记，其实里面有些线条，自然而然就会比较偏向另外的画风。之前没有尝试过的。对，就比较
放得开一点，不会像乌龙院那种比较自私的那种画，那种线条很流畅啊，那个接得很好啊。我想这个对创作者来讲，应该是一种无形的影响。因为像如果我们早期我们比较多是看日本的漫画嘛，那我们就会想说要画的精细，要画的漂亮，然后到那边之后，你就会看到那个线都不接起来的，就是你很想帮他接好。你是一个职业漫画家，你怎么就画这样呢？没有，他就是要画这个样子。就是我觉得可以看到蛮多不同的风格，然后你会看到世界各地不同的，就真的很像是练武功你去那边你就会看到。他们不打拳，他们是拳击之类的，然后跟你想的东西完全不一样。然后他们甚至有的是把漫画当成艺术在钻研，像刚刚老师有说那个龟兔赛跑100种，然后也是有一个驻村漫画家，然后我都觉得他画的实在是超级还好。可是他厉害的地方就是他会去把漫画想成它是99种，比老师少一种。就是什么倒数啊，然后主动、被动，然后把它去当成这种实验剧场在玩，然后反而有不同的味道，所以我觉得收获还是蛮大的。好，那再开放下一题吧。老师好，好像记得老师之前有在中国发展过。那请问老师，就是中国跟台湾，你觉得在那个漫画产业或文创产业上面有什么样的差异？那第二个问题就是，我知道老师好像在花莲那边有开漫画教室，那想要请问老师，就是利用漫画，然后可能引导小朋友创意，你个人有什么样的心得跟想法？谢谢。好，我大概是2001年去了大陆发展。那因为那时候我是住在花莲，因为我们常常有这种讯息，就是那个蔡志忠是第一个去大陆的，然后就有传闻说他在大陆发展很好。那第二个去的是朱德庸，他又卖了赚很多钱。那这些都会刺激你了，说这个自己的漫画是不是应该去一个更大的市场去试试看啊？因为创作者其实希望自己的作品能够让更多人去欣赏。那就在一个很偶然机会里面，我认识的这个漫友文化的一个社长，所以说跟他聊得蛮投缘的，那就想说去试试看吧。其实那时候大陆的漫画市场是很封闭的，没有像现在这么蓬勃。然后我们就从乌龙院4个漫画开始去做铺垫，因为其实我的优势呢，就是我有大概100多本的作品的这个积累然后再规划一些新的这个创作的这个项目。然后我们其实去的时候呢，那个社长就告诉我说，你是一个虽然在台湾很有名，但是你来大陆你是一个新人，你必须要从零开始。我们就先从4个漫画开始做，但是那个时候我们很大胆的就去做了一个尝试，就是做小开本，大概就这么大。为什么这么大呢？因为小孩子买得起，大概3块钱人民币。其实也是这个策略是成功的，因为你要打开这个市场，你必须要有一个比较更大众化的一个价钱，让他们去接受。其实这也是一个成功的范例的，因为乌龙院开始赚钱的时候，就让更多的出版社来投入。那之后，我们又开始很大胆的去尝试做周刊，然后就创立了这个漫画世界这个刊物。那就是因为这个周刊呢，我就画了乌龙院的大长篇活宝。其实这个就是一个这个时间上的一个很巧妙的安排。那之后，大陆大概在7年8年之前，他们的就是颁布了一个这个动漫游产业这个博士计划，就
就是政府大量的这个给资金还有这个到处新建很多漫画基地哦。大家在座各位漫画家都看过他们漫画基地的规模，而且他们的漫画展呢是一个比一个庞大。其实我最欣赏他们的是什么？就是他们把一些国外的作品，就是就有一些限制，就把机会留给他们自己人。比如说动画片好了，他们就把很多国外的片子就挡住了。不让他们大规模的进入到大陆市场，就把很多的资金、很多的时间跟空间呢，就留给他们自己的创作者去做。其实他们刚开始做的东西，真的是一堆烂片啊。然后其实，在这个过程里面，就磨练出来很多的技术跟人才。我觉得最大的收获就是这个。我觉得他们虽然花了很多冤枉钱，但是唯一获得的什么？获得的就是机会跟经验。你看去年他们这个拍出来的一些动画片，像《大圣归来》啊，一些什么捉妖记啊，都是已经是好了，就是像梦工厂的水准。你再过几年，我觉得更不得了。所以说，相对来讲，就是说他们那边一直在不断的在求进步，一直在起飞，一直在变得更好，所以其实相对来讲，台湾现在就是好像比较弱势一点但是其实漫画至少是一个人可以完成的事啊。譬如说拼动画的确是要有资本，可是如果漫画的话，其实我们还是有蛮多可以去发挥的空间，对，然后比较正向一点。正向。对，我现在是在花莲定居其实我的运气也很好，那个花莲施工所呢，也给了我很大的一个空间去做一个漫画教室那这个教室其实规模不大，大概是这个空间的2倍吧然后我们就是在这边办教学，然后办展览，然后也有一个小小的阅读空间，就是让民众免费去看漫画。不过其实我们的发挥的这个还算不错了，大概每一年大概有4个展览，然后有大概3个到4个的教学计划。那么因为我是刚好在当地嘛，我们也去下乡，去一些偏远的小学去教他们画漫画。我也去这个花莲监狱开了一个漫画班。反正总而言之，只要有人来邀请，我都会尽力的去做，把它做好这样子。其实教漫画，坦白讲，我们也不是在培养漫画家了，就是希望能够让更多的民众去了解漫画是怎么画出来的，漫画制作的过程是什么，然后画漫画可以让你的思维更为的开阔那漫画的图像可以让你的作业或者让你的这个工作的报告的时候可以出现一些好玩的图像，可以让你或甚至说让你的生活更加的多一种看事情的角度。对。老师，你觉得漫画占你生命中的百分比是多少？因为你的工作量听起来很不寻常。其实，在教漫画，或者是做这些事情的时候，虽然不是在创作，但我觉得那也是一种分享其实教人的时候，自己也会成长比如说你会看到很多不一样的学生从学生作品里面，你会发觉到那个创意的一种奇妙性所以我们常常就是鼓励学生呢，一种题目要一个问题要有多种答案所以一直在强调这个事情，这个也是一种训练。就是每次听完这些之后呢，身为也是漫画创作者的心情就会开始沉重起来，就会觉得这个工作量实在是太不可思议了。
活动力非常的惊人。那最后啊，我们等于是时间是差不多，所以我们等于开放跟现场听众的互动，就是呢，只要有买书的读者就可以到前面来，以最近的距离，然后看到老师就是帮签绘，然后这也算是今天活动的尾声了。那今天也很感谢大家来到现场，然后听到很多真的是只有在这边才能听见、看见的东西，然后跟大家分享。那如果有这个机会呢，就是可以拿着书请老师签绘的话，应该是今天的活动最完美的句点。那就从这边将动线啊，是走一个先抢先赢的情况吗？对。然后刚刚有已经画好的明信片，就是刚刚有举手发问的朋友呢，都可以得到一张。所以大家就知道，以后听讲座的时候呢，尽量坐前面，只要没有贴上什么 VIP 的那个，你就尽量坐第一排，然后可以得到很多想象之外的收获。好，因为现在是一个网络的时代，发图不附文，发文不附图是不可以的行为，所以我们要先进行一个合照的动作。那我们要相机是从哪边？就是这样子拍。那所以大家合照一张照片。对，没错，就是怎么拍？老师你不用动。对，老师反正你也够高了。谢谢大家今天来，然后有一口记录。对，这个万人按赞，100人到场，所以100人呢都到前面来。那我们前面的呢就是蹲下，就是让自己呈现一个可以拍照的情况。因为相机呢广角实在没有那么大，所以请两边。